我今天看到一则报道，虽然很有梗，可是真的笑不出来。就是呢，有个小朋友去看医生，他跟医生说，我们班有30几个小朋友，可是全部都不见了，只剩下7个人。医生以为是因为确诊所以隔离，结果不是哦。这些请假的同学都是因为各种不同的病毒感染，所以变成没有办法上学。老师还苦笑着说，他觉得他好像白雪公主。我想应该没有人想要当这样的白雪公主吧。在这个季节，你知道有7大病毒是我们要防范的，尤其是针对小朋友。哪7大病毒呢？流感病毒、副流感病毒、呼吸融合病毒、腺病毒、鼻病毒、新冠病毒，还有梅浆菌。这些病毒共同的特征就是咳嗽和发烧都会很严重，而且他们会交叉感染。所以家里有宝贝的你们一定要多注意小孩子，做好保护作用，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。大家真的要小心哦。